接下来派对，所以时间线是在大使馆之前，在实验之后。派对的时候，我们不知道是成人还是小孩子哦，该看一下。哦，94晚安。哦，萝莉时代，Maybe I shouldn't go. 还在跟 Julie, you've been begging me for weeks. You're not gonna back up now. 女恶魔真的长了一个 I'm not 坏gonna 人be 脸 there. They might all hate me and 哦，他们去幼稚园是不是？stress is awful. 还是国小？Let's just go. 他很排斥，他不想要加 There's 入 no 人群，reason to panic. It's just a birthday 还 party. 是一个宅女，她有人群 I'm 恐 sure 慌症。everybody will like you. You'll have fun, maybe meet some new friends. Go on. 这是一台粉红色的车，哎，这个不是，Don't forget your present. 不是粉红色，是。大概是痔疮的那个血爆出来的那个颜色的时候，这个博士的审美观怪怪的。P.O.E 的诗集，50年前的绝版。Don't worry, it's gonna be all right. 这个博士感觉也是单身啊，大魔导师应该也是练到50岁了，蛮厉害的。啊，这是我们的寄宿家庭哦，不会吧？他就这样把我们丢在寄宿家庭门口啊，好歹也来迎接一下哦。按门铃，按门铃。哎，surprise！大家可以从他驼背的姿势看得出来，他很紧张。我是个金发辣妈。Hey, Jody, right?Come on, we're in the living room. Somewhere else from my school and the least dorky guys we could find. Was that a present for me? Cool, thanks. 哦，这看起来不错哎。I'm off, darling. Look after your friends and don't be stupid. All right. 哇，都是妹子。Share mom whatever you say. 都是妹子。哦。Finally, she gets the hint. 这边是这样。Hey everyone, this is Jody. She's in Unit 4 with mom. Unit 4. The paranormal department. Oh, what'd you do there? Bend spoons or speak to dead people? Oh, 好像只是单纯来跟医院的。Party time! I'll get the beer. Guys, do the shutters. Girls, do the candles. And Jody, you can take care of the music. Let's get crazy! 我们要负责放音乐是不是？哦，Jody在偷笑。呵呵，既然叫我放音乐，我还不来放个？哇，他们要 party 耶！他们真的要 party 耶！他们是不是要趁大人不在做一些坏事啊？贵圈真乱哎！那我放一些50年代的老歌，他们就乱不起来了。放歌。我要放乡村音乐哦！来，然后再站起来。Garbage is that. 被骂烂歌。We put on something from this century, something really popping. 被一个爆呛哎！哇，我可不可以换歌？不行，不能换歌。你们对乡村音乐有什么不满？哇，他妈吸大麻，一看就知道。我猜是大麻。结果只是啤酒，太弱了吧！Kirsten, you're a genius. 这群屁孩估计要还是不要？那就给他要好了。Yeah, cool, sure. 喝完酒可能会变得很厉害哦。喝了。Hey, don't choke on it. 对呀，我也觉得乡村音乐蛮好听的。No, I've had some before. 啊，假装，但其实根本没喝过。喝完就这样啦，再继续喝，狂喝，喝到吐。不要客气啊，不要客气啊，各位，喝到饱啊。可以继续喝吗？靠，不能喝了。是不是可以跟他跳舞？跟他跳舞。不行，不能跳。
哦，原来搭讪哦。Hi, hi, I'm Matt. Jody, right? I've never seen you at school before. You don't take classes on bass? 友善，有所保留。是不是友善就会发生什么色色的事情啊？来选个友善。啊！靠妹，为什么他为什么不给我选友善啊？他有时间限制是不是？可恶！ So you work with Kirsten's mother? 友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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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快一点，我要友善了。We work in the same lab. 接下来都要友善了。She thought it would be a good idea for me to come and spend time with you. 为什么他自动突然那个选项浮出来？Here I am.I used to live in London before I moved here 2 years ago. 伦敦呢？哇，西西亚哎！说谎说谎。New York. 对对对，说谎就会发生色色的事，一定这样。西西亚。I love New York. It's awesome. I went there once and it blew me away. Do you have any hobbies? Any hobby? 什么消遣？我的消遣就是喜欢跟白人出去约会。And you, what are you into? 我喜欢白人。友善，友善。It's gonna sound really boring. I like to read. 你太弱了吧！竟然喜欢看书。I like sports. 哦，运动，运动，运动是一个暗示哦。I mean, I can't leave. 两个人的那种。It sort of limits things. Can I ask you something? 你喜欢打电动的男生吗 ？Why are you in unit four? 哦，不是，你为什么在推脱实话？推脱，推脱。I'd rather not talk about it. Sorry, Dad, I'm so stupid. I hope I haven't like upset you or anything. No. 好像推脱比较，好像是要说实话比较好，是不是？说实话吓到他吧，说我有超能力。Are you up for it? 接受，接受。Sure. 要来喽，各位要来喽。我这么近，这样子好吗？哎、欸，我还要转它，是不是？我还要转我的手把，哇，有点吵哎、欸。它这一代有支援转手把功能。那我可不可以这样子啊？我可不可以这样子？我来了来了，开始亏了哦。互相有好感。So bad looking yourself. 越来越近了，是不是要亲下去了 ？The girls, I mean, there's something special about you. 特别的气质啊，互相有好感。I think you're pretty special too. 这个游戏是正常的吗？拥抱，被摸了。哦哟，旁边的人亲吻。这个游戏好像怪怪的，这个游戏开场五分钟就这样子啊！旁边的人视若无睹，哎，是不是？我们带去小房间，有没有这个选项？他有一种超色的眼神来看我们，哇，这个表情，我想要嗑药啊！这什么表情啊？Why doesn't Jody give us a demonstration of her super mega powers? No, great no, idea. No, I'd pay to see that. Ugh, forget it. It's just a little bull. 哇，竟然就是要看我们超能力耶 ！Jody, show us what you can do. Okay, Jody, you up for demonstration? 哇，被是不是要被霸凌啊？好，接受接受，哥还不吓死你们了 ？So, what are you gonna do, Jody? 把你衣服脱掉。旁边那个人长得那个帽子也太像小智了吧！我突然发现，旁边有个小智哎、欸，我恶搞小智，恶搞小智，等一下，我只能选女生哎、欸，我不能选小智是不是？哎呀，不能选小智，你看他长得像不像小智啊 ？Aiden, they're waiting。哎呦呦呦呦，小智，哦，原来是小智旁边的绿点，那我附身妹子身上啊，我要附身在妹子身上。来了来了来了，然后
我要进去喽，要进去喽。Freezing。可以让它冻僵。What's happening？ 然后还有妹子后面的音乐，放个乡村音乐。来来来。结果放的是重金属。不能进去他的体内哦。There, I saw something. Don't be stupid, Emma. There's nothing. I swear it. 什么都没有。I felt something. It's like there was someone right behind me. 然后这个时候弄一下后面的蜡烛。小智，你要不要拿出你的宝贝球？没有，小智对宝贝球没有兴趣。再一根。刚刚跟上次一样，就是只要吓他们，还有可以附身在他们身上。Look at the table. Look at this table. 真恐怖哦！好像都不能附身。Okay, I've had enough. Yeah, me too. That was really scary. I didn't mean to. 是你们叫我，是你们叫我表现的啊。Sorry, 自找的。You know, you guys insisted and. 该不会被讨厌吧？ Okay, guys.Time to eat that delicious cake, and most important, to open my birthday gifts. 根本没有人理我们，好可怜哦。我们刚刚不是有一段罗曼史 ？Actually, the cake can wait. I'm opening my gifts first. 对，我们如果没控制好，另外一个人会暴走。Oh, that's nice, babe. I bet it's knee socks. 哦，是她生日哦，是这个妹子生日。Just exactly what I needed. Now you can stop stealing your mom's and improve your chances of finding a decent boyfriend. My future lover wants to thank you for making his life more. 竟然送丁字裤哎！我们送什么、啊？我们是不是送一些超无聊的、啊、？What is that？ 买卡点卡。An old book. 390，一本旧书。It smells funky. 有。It's a really rare collection. Poems by Edgar Allan Poe. 十几。Come on, who? What? Did you steal this from your grandpa's library? 我们霸凌呢、欸。No, and it's really rare. Yeah.Just like your dress. 我们洋装有哪里有问题吗？我们洋装蛮美的、啊。No, seriously, is this a joke? I can't believe you came all the way to my birthday party to give me this old crap. 这女的超 so clever. 这女的超凶哎、欸。A freaky little lab. 那我们男朋友会帮我们吧？ Yeah. 男朋友是不是要帮我们 ？She's been following me around like a puppy all evening. 我靠 ！Begging for it. Oh, and she's a slut too. I never wanted to invite her. My mom made. 哥还不开超能力把你们串成一串啊！人形蜈蚣的时间要到了。We should like do something to her. 哇，被霸凌了！被霸凌。You burn them. 哇靠！还烫我们呢！我们要俩拱喽！咬咬咬咬咬咬！哎、欸，不要咬咬！快快快！我再咬啊！咬咬咬！哎、欸，我狂咬哎、欸！等一下！哎、欸！First moment I saw her. I'm begging you, please let me out. 超不爽。Please. Did someone say cake? Please, I want to get out. Please, I want to get out. 出不去啊！ Please let me out. 我就像被关在里面哎、欸，靠！让我出去啊！真的变哈利波特了啊！啊，我要冲出去附身他们了。是怎么样都出不去，是不是？还是一定要被关吗？可恶！你们死定了！你们死定了！我先直接出去附身他们了。我附身小智，然后刚了我们的那个男朋友。啊妈！就这么办。行，行行行。I can't breathe. 哦、oh, ，I can't breathe. 好啦，那我们自己开门，好像应该要自己开门。回去。在哪里啊？我有点头晕了。慢慢来、啊，慢慢来、啊。这。来了，死定了。Somebody will get hurt 啊！恶魔要出来了，
当然要报仇啊！不要闹了，你们都会死。我看一下，生日快乐是吧？啊，这复仇有点弱。Well done, very funny, Steven. Hey, it wasn't me. 烧起来，不能让他们烧起来。Maybe it was Jody. 靠，他们怀疑在我们身上哎。Don't be ridiculous. No one can move stuff like that. 看一下，我看机身啊。There's gotta be some other explanation. 会怕啊。Shit, that's crazy. I'm getting out of here. Hey, don't leave me alone. Wait for me.结果这个报酬有点弱嘛？啊，把门关起来，送，放火。我还不把你们逼疯啊！送，会怕。关门，窗户关不起来，窗户关得起来吗？撞的，哦。哇，舒压的好游戏耶！吓你，把人逼疯啊！打你，不对，在这里，这里，我一个神救，想打电话，门都没有，放火，是不是可以开火炉啊？我看一下，不行，不能开火炉，真可惜，把这小屁孩都烧死。这么小就乱霸凌别人，亏我还花那么多时间跟你调情。呜呼呼！哇，一个腰斩哎！啊，砸下来打他！只是气球爆炸而已，我还以为是灯可以掉下来。不知道可不可以把他们弄死？可以，撞他！还不够，远远不够。烧起来！What are you doing, Aiden? 烧起来！ You've got to stop. 呼呼！搞我啊！我看一下他们别的血型，绝不暂停啊！哇，真是优质的好游戏耶！这一个，他们跟弱鸡一样都跑不掉哎！来，再推他！哎，烧起来没？啊，好可惜啊，没烧起来啊！好可惜啊！哎呀，这个是我做的选项不够快吗？他没有死掉这个选项啊，真可惜！绿恶魔来接我们。被怪罪啊！哎呀，早知道，你看你做人绝对不能留活口啊！留活口却被指证啊，真可惜，没有把他们烧死啊！以获得奖杯复仇，哎，不好说。我们看一下我们的选择跟其他人有没有一样哦？68%的人选择喝醉，大概有一半的人选择清麦特。有高达74%的人攻击青少年，只有33%的人选择要展现超能力，然后一半的人让房子着火，所以只有让房子着火，没有办法把它烧死啊，所以它只有两种选项。可惜没有 ACE 啊。初次见面哦，这个在实验之前啊，就是更小的小女孩的一个状态哦。我们来看一下初次见面发生什么事啊。这个时候我们在跟艾登玩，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能跟艾登的能力还不是很熟。看起来真很好，感觉超敷衍。这是我妈吗？感觉是我妈吧，应该就是我妈。看发色应该是我。我们先派艾登去看一下医生长什么样。如果一个变态脸，我们就不要过去了。就他、啊。他其实不是变态脸，他只是坏人脸而已。看一下，好了，应该可以过去。
走过去，走过去。好吧，这是命中注定要遇到绿恶魔。Hello, Jody. Hello, Jody. 他下巴有点厚道、啊。他是属于那种 ，My name is Nathan， 就是 Nathan Dawkins， 长得很邪佞的人。I thought it would be a good idea. 女生会很喜欢，但这个发型是比较老气。That is, if it's okay with you, of course. 哇，超温柔的，小女孩展现一个笑容，大叔叔喜欢。啊，可以把它弄爆。You like it? 蛮可爱的。You can have it if you want. 把它放下来。Jody, my job is to study 超能力 strange events, 奇异事件 and then try to explain them.Like the things that happen around you, right, Johnny? 摇头，摇头，摇头。不合作。Your mother tells me you have an invisible friend. 好吧，这个点头哈，我们的确是有一个好朋友。This friend, has he been with you a long time? 点头，点头。Since you were born, 从你出生起，我也不知道哎，就我不知道，耸肩。Is he a ghost? 幽灵，不是跟着我们一起。Or a spirit of someone who passed away. 不知道，耸肩。Can you draw him for me? 不知道他长什么样子，没办法，摇头。Can you tell him to do something? 我们这么老实，会不会发生？我们这么老实，会不会发生一些奇怪的事？是不是一些奇怪的结局要很不老实？我们要叫他做事情吗？怎么突然陷入一个静默 ？Hello, hello. 哦、oh, ，我们要哦， oh, 我们要现在做事情给哦， oh, 我们现在做事情给他看，懂了，懂了。哇，直接把电脑打爆哎、欸，超坏 ！CRT 电脑很贵的、啊。You tell him what to do, and it happens. I don't tell Eden what to do. No one does. He's like a lion in a cage. 笼子里的狮子。We're tied together. He can't go away. 所以我们是笼子，他是狮子。Really angry. It's not my fault. I want him to leave too.所以 Jody 不喜欢 Eden。Did he do that to you? 哇，抓伤了？没有，这是我们家里养的猫。怪物？哪里有怪物？是被家暴吗？跟收贝一样都家暴吗？怪物？怎么会有怪物啊？还是他们家那只猫咪叫怪物啊？我们来看一下其他人选择。23% 的人拒绝画出艾登，所以大部分的人会选择想要画出艾登呢。然后82%的人会展现艾登的能力，所以也可以选择不要展现他的能力。哦，那这一段有点短。这个月薪水，CRT 在那个年代应该10000块啊。CIA 在大使馆之前哦，所以我们是利用这个能力加入 CIA， 然后再去解任务就对了。所以我们要现在利用超能力，这好像真的很像 X 战警啊！利用超能力来拯救世界啊！这个时候 ，Jody 的是长发，但是一脸忧郁。接下来3年读书，我就是这个帅哥干员带我们来的，看起来有点像，是比监狱好一点点。哦，我们现在接受训练了，怎么只有一个女生？太 OK 了，
来 ，Come on, Holmes, keep up！ 来，靠呗，再次。突然给我来一个 QTE 啊！好，我靠！推动右操作杆杀回。嗯，再次。右，我靠！啊，不是往下啊，是往哦，往上往右是这个样子吗？完蛋了，周迪要被我们搞死了！哈哈哈哈。突然顺势荡过去。哎，动不会动啊！哦，是右边，是右香菇头卡住啊！往下吗？往右？完了，爬一个这个爬三年，是因为我体力不够吗？要到！往下。That's it, Holmes. Come on. 我还是搞不清楚， okay. 我还是搞不清楚我们刚刚怎么过的、啊。我靠，又来！等一下，周迪好可怜呢、欸。是右左吗？好，不管不管，先 QTE 时间了。好，往右。是右左，左边，这大概是右左，他有闪避就对，又来了，左右下，啊靠呀！不是往下吗？卡在这里啊！来啊，再次，左边，右边，下面，右边，这样才过啊！就是这样才过。哎，没有，我觉得是他这个写的不够好、啊，下面跟左边我一直搞混呢、啊。过了，难怪被霸凌哦！瞄准发射是这样，我刚没看到啊！他刚我说什么要发射吗？哦，掩护，靠，这有枪战哦！R1，长按，靠，这个最好是我记得住啊，这我一定记不住的、哦。然后 R1，这样可以射吗？不行。Cover， 所以一定要找 cover。跳跃，他还有跳跃。都是 X， 这样过了吗？一次就过了、啊，但是跟我平常玩的枪战有点不太像啊。靠呀，我怎么知道 NK 等于多少啊？好难啊！当年的记忆都回来了。Excellent, Jody. Okay, recruit. Now get rid of those oil drums. 就刚刚那地方狂卡。他刚说干油桶吧？有啊，油桶全部弄倒是不是？Good. Let's keep going. 不是啊，他没有瞄准的动作，他是直接射击，他没有，他不用按 LT 耶，他直接 R1， 靠，又来了，
我靠！又来，这不是往下躲、哦？有，靠，正面要往下，这样打女人对吗？我靠，不是王子。我靠！等下这个动作到底是要打哪里啊？不能往下，不能躲哎、欸！我一定要去格挡他哎、欸！好，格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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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会被打死哎、欸！我靠！不要！不是啊，这个左跟……哎、欸，我们还可以用超能力打他哎、欸！不是他哦。这个是剧情吗？是剧情一定要被打就对了。那就把他杀死吧，艾登。凶鬼让我狂被打。I don't tell him what to do. He's a wild animal. He's not your fucking pet. 没有办法控制艾登。If someone hurts me, he's gonna hurt them. We will continue tomorrow. 对，最后一下，哎。还是我完美过会有不同的剧情吗？我又要被打了，我要被打啦！擦擦擦！他这个 QTE 是连锁的 QTE 耶、欸！等一下，等下，该逼抽筋。我可以放置两个光球，什么东西啊？哦，就是靠近它就对了，然后这样可以治疗。我要移过去。哦，这样子可以治疗，太猛了吧！哦，没腿，都不让我看的。R1 可恶，都只有观众可以看，我都没有时间看。靠，这是拿棍子的吗？被打，哦呦，被打死的感觉。哦，甩甩甩甩甩甩。擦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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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bad. 啊，终于过了。哎，轻松啊。这个教学真的是，靠！我们要艾伦出任务哦。但他刚刚那个教学，我实在看不太懂他涉及的教学。看一下，找掩护。使用艾登分散注意。靠，我怎么知道分散注意？可以直接附身吗？这游戏跟我想象中不太一样，它动作的蛮多的。这边哪里可以分散注意？都没有，都没有啊！这。拿过去，可以直接射他。Come on, start again. 靠背。
这边有一只哦。再试再试。然后放筒子，等他过来，等他过来。然后切回来。刚刚前面躲了两只。我先出去看一下他们的位置。刚刚这边没人啊，为什么被发现？靠，要这边有一个人。好，知道，我先躲在这里。我靠！不要过来！不要过来！等下，等下！啊，过去啊，过去！啊！他怎么突然走啊？动作不够快啊！动作不够快！我在想，可不可以直接打？可以直接打吗？不行啊，他还转过来啊！我一走过去，他就转过来。不行，他们会突然转过来，而且重点是要全部重打。气到也不行，因为 PS4 的确认键跟 Xbox 的确认键是不同颗，不要再一次哦，你一定要记得回头，黑人，拜托你要回头，靠腰不是这里吗？这里对吧？然后我切回来，不是啊，这个视角真的很烦。不是啊，我不是要过，欸，我可以直接冲过去啊，可以直接爬上去，不用每次都杀哦。啊，终点在哪里啊？我看一下啊。这边有没有？他视角会跳掉，超容易迷路的。好，筒子动，筒子动。靠，不为所动，哎，毫无反应。行。可不可以从后面打他？那个教官。这样过了没啊？哦，天空击杀啊！棋子过了吧？我靠 ！Jody, if this wasn't an exercise, you'd be dead by now. 所以前面根本不用杀，我就直接这样跳过去就好了。Exercise, you wouldn't even be able to open your big mouth, Ryan. 哇，我们直接控制一个人要打他，后面这个人被我们控制。Welcome to the agency. Welcome to CIA. Thank you, sir. Hello, EOD. Yeah, Jody. Welcome to the agency. It looks like you're ready. 总算要过。Congratulations. 哇，狂被吃豆腐，各种被摸。好了，终于过了一个训练关卡，后面希望不要这么难，需要训练身体。哦。所以，如果我前面很顺利过的话，我前面很顺利过，这边会直接全部过吗？不好的战士，只有16%是不好的战士，哎，真是羞辱我，哎，他。